第一个就是毫无疑问的，圆明台是在2005年创台的时候，它是亚洲第一个原住民主电视台。今天的圆明台，如果因为有政党的干预，有明代的干预，然后我想这个是去影响了这个圆明台的这个直播的品质，或者是新闻的一个方向，其实这个是非常不应该的事情哦。圆明台是属于一个属于公共的、属于原住民族，而且是为了族人服务的一个媒体。我在圆明台工作的时候，看到大多数的在里面的员工、族人都是为了这件事情而努力。那但是我也是真实的曾经看到过，说到底政治力的介入是怎么一回事。我们握有实权的原住民立法委员一定要站出来支持这样子的一个我们的这样一个诉求。我们想要建立一个独立自主的一个圆明台，那跟这个公共性啊，是不是有一些值得辩证的地方啊？那么有人主张纳入到公关集团，这才能够彰显圆明台的这个公共性的这样的一个性质，这是我们一个追求，没错。可是就如同刚刚所讲的啊，我们只有一席的董事在那里，实际上是没有办法去能够去独立自主来决定，也就是说无法彰显这个原住民的主体性啊。所以这个也许有公共性，但可能是牺牲原住民的公共性的那种公共性，发展出啊成立这个原住民族文化事业基金会啊，作为取代这个当时的这个公馆的董事会的这样的一个集团，来成为可以说是营运和管理这个原住民电视台啊，那么也是发展到现在啊。在营运上，圆明台跟圆舞会之间呢，因为业务的性质并不是很一样，他们不能够完全 match 到。我想在座这个关心圆明台的人士啊，应该了解我的这个意思了哈。那也因为呢，他是承接了圆明会的这些业务，所以呢，我们会想要关心是不是圆明会借此会去做对负责圆明台的一些这个董事会，然后间接对圆明台呢会有一些间接或直接的一些干预的问题。把圆明台过去10年的创举呢大概整理了10大项，毫无疑问的，圆明台是在2005年创台的时候，它是亚洲第一个原住民族电视台。终于有电视台呢用原住民族的族语呢来播新闻。过去呢，在我们看主流媒体的时候，这个是几乎是不可能会实现的这个情况，肯定之余我们认为也有很多检讨的地方。那么所以我们也列举了我们认为圆明台过去10年里面的10大败笔。第一个是我们觉得最近一任的那个台长马耀迪后，他只做1年的台长，这个台长呢是经过董事会非常严谨的这个审查担任的台长，可是很遗憾的是，他怎么会在1年以后会辞去台长的工作？那我们从他的整个辞职的这个书面声明里面，我们发现他特别有提到说，他辞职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是因为他认为圆明台不应该成为一个政府的政令宣导的工具。圆明台在2011年的时候呢，配合执政党的立委的要求，因为那时候是4年前刚好选总统选举的时候呢，他特别要求在总统大选之前要停播圆明的纪录片。圆明的诉求里面很重要的一点就是要给予原住民的媒体的禁用权，就没想到我们的圆明的诉求，当它变成一个纪录片的时候，我们自己的立法委员要求不可以播圆明的纪录片。那其实马耀也说的没有错，其实圆明台呢，它整个的一个产生跟运作跟组织其实都是有问题的。
那你看，这个我们的原文基金会底下除了做教育文化事业，文化补助之外，同时间又要做我们的圆明台做那个新闻。其实这个东西当中会有一些冲突哦，会有一些冲突，因为我们知道，就是其实作为我们的原住民电视台，尤其是在新闻的播出的部分，我觉得除了作为这个媒体的监督的这个职责哦的角色，除了说要有教育文化告知的这样一个宣传的方式之外，其实也有监督，同时要批判。所以这样子的一个角媒体的角色放在原住民文化事业基金会里面，它势必会产生冲突。所以这样的一个运作其实是有问题的，是必须要去做检讨的。所以呢，我们这一次的记者会里面，其实就是两个很重要的诉求，就是建构专属原住民族媒体发展的基金会，让它更专业化，让它能够不受到政党政治的干预，然后另外呢，也能够让原民台在内部的人士不够透过比较公开也比较专业的一个选材机制呢，能够让我们原民台内部的人士能够培育更多专业的原住民人才。那我也看过相关资料显示出原民台里面呢很多的人呢其实有用了汉人的比例其实也蛮高的哦。我们握有实权的原住民立法委员一定要站出来支持这样子的一个我们的这样一个诉求哦。原务会能够同时扮演国议会跟公司基金会的角色，因为它的法源原教法29条就是同时就赋予这个这两项两大任务。那不过呢，这个需要配套啊，就是比如说这个董事长啊，或者是一定比例的董事，我是希望能够啊，就是在设置条例啊去做个修正，或者是在原传法里头啊弄个一条，说保障啊，就是说一定是啊董事长跟一定比例的董事一定是要具备啊新闻媒体传播的专业或者是经验。那这样的话，董事长既然是这个专业或者有这个经验的人啊，那其实也没有必要啊去说一定要认为原住民族电视法啊。而且董事一定比例的董事都是有这个专业的哈。那另外一个配套呢，就是原民会不能只是把比如3万5万那个每个案子最上限5万块的这些奖补助案丢给原民会，可是最大笔的原住民族委员会啊，推展原住民族影音音乐文化创意产业补助要点，这动辄数千万啊，少则数百万的去拍摄原住民的电影，或者说比如说比较长集数的多集数的这个电视电视制作，这个钱都非常大笔，自己就紧抓着不放，这个一定要给这个原文会去推动。那第三个就是原文会架构下的这个原事呢必须要透过制度的这个设计呢，让他给予他充分的人事权跟等于说预算的这个支配权，或者说整个节目直播的这个等于说自主权这个我想透过这个法律的设计一定可以达到这个目的，没有必要再去设一个一个原住民族电视法这是我个人真诚的这个意见原民台内部的不管是在人力或者是劳动的条件，或是工作的时数等等，甚至是还有过往现在有一些约聘部的问题呢，我想让整个原民台的在制播的过程里面呢是非常辛苦的，那甚至是人员流动非常的频繁，那这样我们要怎么样长期的去培育一群有实力的媒体人才，属于原住民族的媒体人才呢？那在前面我提到的这些状况底下呢，我们又要怎么要求原民台的直播内容是严谨的，是不偏颇的？这样。